那看到两个蛇丸啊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那个摄影机要拉一下，画面有点窄。我没有，希望那。OK 吧？很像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嗯，音响两个重低音。老板，你是哪里人？潮州人啊。我爹就家己人呐，潮州的骄傲。是，路上就看得到蛇丸了。表示老板之前在路上有遇到嘛？来，屏东这个骄傲，来好好称赞一下，真的很亲切。然后再来就是，那衣服我都穿得下。我那看到两个蛇丸啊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那个摄影机要拉一下，画面有点窄。我没有，希望的。老板，那你愿意为蛇王跟姑丈放弃营业两个小时跟我们聊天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就是我，哎，好，哎，你们是一起的吗？好，我们这是，可是怎样？可是怎样？刚刚有客人跟我说要来。哦，客人也是我们的人，所以我们不 say 不 re。 但是老板很在意客人要来，就算拍摄他也是觉得要服务到位。对，一个职人的精神，欸，对自己的行业怎么样负责到底。对对，好，那我们 say 一下机会。 OK 哎，国定，你们两个一起说耶，来，一二三，耶。OK 吧？很像什么，你知道吗？音响两个重低音。老板，你是哪里人？潮州人啊。我爹就家己人呐，潮州的骄傲。是，路上就看得到蛇丸了。表示老板之前在路上有遇到嘛？来，屏东这个骄傲，来好好称赞一下，真的很亲切。然后再来就是，那衣服我都穿得下。我自己穿不下衣服怎么办？出，对不对？我们今年兔年的新衣服，哎。你直接上了立体二来，我等等蛇丸送老板一件，好 ，OK， 送老板一件。好，来，我们先讲一下蛇丸好了，因为刚老板你刚有称赞他嘛，对不对？对。这几年我们屏东的观光，你觉得都是靠谁？观光，观光啊，宣传屏东在地，靠谁啊？老板自己潮州人啊，我蛇丸啊。哎，我们刚才车上聊，屏东这几年人口数有怎么样？我们潮州有上升，第二句盖高升。哎呦，打刚无代志，等于就消升。我那个朋友已经生三个，现在在计划生第四个。对，计划第四个。讲起来很像在讲我。你也是属于这样的吗？我也生三个，我一个人做，我老婆也是带小孩。所以你看哦，也要问到，老板为什么没有离开家乡去外面创业，而是回到故乡这个地方？因为电动车在南部，第一个它比较少啦，竞争不会这么大。再来就是我们南部的老年人是真的还都蛮多的，对，而且很多独居的。哦，对，你像我现在就很怕独居老人打电话来要修车要干嘛的，因为有时候你今天不帮他修车，他可能明天早上他就是要饿肚子。哦，对，那不方便就靠车，车就是他的双脚。对呀，啊，没有车不行哎。很多长辈打电话来说车子没电了，然后请我们去帮他充电。你去帮他充电哦。哦，现在是在讲修车对不对？修车啦，没有，啊，去帮长辈充电嘛，提个炸岔头。来，然后他就会说，我的车怎么充拢充无电，怪奇怪。你知道为什么充不饱吗？他车子的插头插着，然后他就说这样就在充电了，他就是把车子插着而已啊。我另外一头没有哦。还好你没有笑，我以为你要笑长辈。还好你还有良心。没有没有，因为我以后搞不好也会这样。然后重点，这不是一次，也不是两次，是大概一个礼拜要三四次。对，那这就是因为他可能就有失智，所以我后来我就跟他讲说，哎呀，你的车你卖地储穷，等你来家我给你穷。哦，感激咩咧，电费都帮忙出了。哎呦，为了长辈服务，这真的是哈很有心咧。那为什么那么多独居老人？因为年轻人想要到城市去发展。对对对。啊，长辈就自己留在这边。对啊，哎呀，所以就会想说，哎，在屏东其实刚好也是有这个机缘下可以做到这个。那有没有遇到一些长辈他在这里弄车，然后跟你聊一些家里事情的？有很多啊，好生无要娶啊，做囝离婚啊，回来伫厝食我的老本啊。哦，啊，你没有给他倒这会？新囝无要娶啊，这离婚啊无啦无。啊，恁新妇无爱生，我来倒三工。
这不行啊！哎，喜欢的。但我觉得老板这样卖出去任何一台车子，他都会有一个心情，只要每一个出去的客人，我都希望做到满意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你也怕他们，我怕他回来问我说啊，这车哪呢？不是，怕他们会在路上遇到什么状况，然后又求助无门。我加个安尼啊，车了两个，恁阿扎个不要较紧的，我油门吹的，恁阿不要较紧啊。用心的把车用好哦，对啊，對對對，我们做口碑的，而且我相信屏东人一定也都就秀景了。他如果在你这里买车怎么样？他在我这边买车，他就是一定会回来这里修理。嗯，因为他们就会觉得说，我来你家买车，你搞我修理，一定是算较俗。哦，对，而且一定是搞我用我较好，所以就会造成我刚开业的时候很难经营。这为什么？为什么？然后在别的地方买车，他也会一定去别的地方修理。因为你一开始还没卖出半台，等于说不会有人来找你修理，你的陌生客源要自己开发。可是如果你做起来的这个模式是很赞的。他这家店有做一个服务，让我们很感动。哎呦，老板，你要不要自己讲一下？上面那个遮阳棚啊，那些老人家旧了，他们都不会换，他们觉得说可以用就好。哦，对啊，那个时候是刚好因为就过年，我就想说他们愿意来的话，我就是免费换给他们，就过年瓦新瓦新。那是除旧布新。对对对对对，瓦新瓦新，他不用换新呐。哎呦，哎。还是女朋友吧。其实做活动，第一个是吸引人家来啦，就是我们就想说啊，帮他们换，可是他们都很怕遇到诈骗集团哦。Oh. 对，他就怕说你来，你是要叫我买什么车，你又要叫我修理啥爱开机关，换一个天棚啊，出去车恁就崩去啊。是什么一条龙的服务啊？呢？在亚丁啊，有没有？亚丁。没有葡萄牙边那边啊，没有乱讲。我们平常人这种拐瓜裂枣是我们不会做，没有，我们没辙，没辙啦。你看他为在地乡亲做这个服务，哎，换这个天棚哇！如果你看我们这集播出，明天200台来换怎么办？别的乡镇的都跑来找你。不会，我觉得我们屏东的老人家，他都觉得说东西没坏不用啊，所以。我活动搞到后面是我自己去拜托人家来换的，我厉害瓦姐拜托哎、欸、啊！Oh no！ 难笑得出来，还好吧？你这样做人诚信有问题，你还笑得出来？蛇丸你也觉得很棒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很棒啊，超棒！丢酒人赞，丢酒人赞，天棚挖起来，以后就不要再搞什么贺成交了。你就说，我今天又换了3台天棚，也不会出什么问题嘛，对不对？而且换个颜色，对。老板，那你这7-8个月来，有没有动过一丝丝念头，就是说我真的撑不下去了，生意没那么好，想要收店的想法？还是会有啦，可是因为我的孩子还小，我老婆自己在顾，也需要我去帮忙。可是因为我刚开业，我们就希望说都不要休息。这样的状况下变的时候，可能我就没有办法去帮忙到另外一半去做什么事情。所以另外一半也很体谅你就对了。对啊，对啊，你看我的 logo 是我老婆设计的。对，那老婆要带3个小孩，然后还要协助店面，所以最感谢的人是老婆。啊，拿钱给你的妈妈嘞？也很感谢你，不能只有我一个选择吧？好了，那你要不要好好跟他们谢谢一下？对，透过镜头，真的啊，难得啊，难得啊！认真讲，不搞笑，只有我们这一趴比较搞笑。没有没有，我已经是这3个月最认真的了，一直跑掉了。对，我们都在乱讲。不然他今天拉得很辛苦。认真的，老板真的要认真讲一下。我都很感谢我创业的时候帮助我的每一个人啊，不管是亲人哦还是朋友，那当然最感谢就是我老婆哦，然后给我鼓励啊，给我干嘛说啊逃税了呀，可是爱走，不要放弃这样，对啊，那妈妈就是有困难跟她讲，那她说啊不然就是农地拿去贷款吧，还有就是教我这一行的师傅啊，前老板，其实我都很感谢他们这样，因为没有他们就没有我，对，啊就是说谢谢大家，